昨晚我在一处风景优美的服务区停泊了我的房车。早晨起来，我先整理了一下房车，准备出发。我打扫车里的灰尘，把座子上的东西放在座位上，防止行车时掉落。行车时，我要关好车内所有窗户，整理好后拓展的床垫，才能收拢房车。我把橱柜上面的所有东西都放进洗手池里，这样能防止行车时噼里啪啦的全部掉在地上。今早我准备了昨天在大理市区买的蛋糕当早餐，看王子馋得不行了，也喂他一口。当我吃饱之后，我收起了房车的电动直腿跟拓展床，在收起房车的脚踏时，把车门也关好，拉开了驾驶室的隐私帘。房车每次出发前都要做这些准备，你觉得房车旅行还香吗？我的房车之旅要一路向北了。如果你知道哪里有好吃好玩的地方，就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